car 1 minute. The cabin door is now closed. Please make sure that all personal electronic devices have been turned off.
starting engine one. Starting engine two. Before start checklist completed. Spoilers arm, flaps one. After start checklist completed. Full up, check. Full down, check. Full left, check. Pedal full right, check. Pedal full left, check. Full right, check. Flight control check, completed. また携帯電話の電源は機内では常時お切り替えできますようお願い申し上げます。
離陸着陸の際はデジタルカメラを含む全ての電子機器類の電源をお取りください。为了飞行安全，下列地点请定时您能照明和听见器并向靠边列听众点位一边观点。飞归高降落时间并经摄影点缀有聘。起飞看降落时请竖起椅背收好桌子。離陸着陸の際はお座席の手元とテーブルを元に真っ白にお戻しください。飞机发动练习看懂的有音量调和度都忘记了过。使用安全带时将后排扣好系紧扣把向外一拨即可松开。我到这边的时候应该的时候的时候时候的时候的时候时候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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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氧气罩在您上方，机舱失压时会自动落下。ライフマスクは航空電圧の表示、要素が必要になった場合に、お客様のお座席上からにより、基本的に出てまいります。用品名簿と出られる医宾馆、机舱失压时会自动落下来。拉下面罩、罩住口鼻、调整松紧带、正常呼吸。マスクを強く引き、鼻と口に当て、そのまま息をしてください。高冰锅又落来，到底得起高冰啊！表情变短，这时候穿裤都在。如果有小孩随行，请先行使用，再照顾小孩。お子様がご一緒の場合でも、マスクはまずご自身に着用してから、お子様に着用させてください。那是小伊娜，家里行先用药啊，交给照顾伊娜。本机舱共有八个紧急出口，使用方法及位置均有标示。この飛行機には8カ所の非常口があり、それぞれ使用方法が表示されております。本机舱拢共有冠以冰的机炮，素有横跨到所在都有标记的说明。紧急疏散时，请务必脱掉高跟鞋，其禁止携带任何行李。脱出時、手荷物は一切持たないでください。ハイヒールを履いている方は脱いでください。听力懂信息，将把管道与电表慢在引力。救生衣在您座位下。救命胴衣は皆様のお座席下に備え付けてあります。救生衣的引力低压趴。使用时由头上靠下，腰带拉至前方，扣好拉紧，用力拉下即可充气。救命胴衣は頭から垂れる、ウエストの紐を前でしっかりと結んでください。手を持つ際には前方についている紐を引いてください。某一位新人时间对他的电透露了，不久又转右来靠近，好后右后安，从铁席侧面右落来的赛，到紧急出口前才将救生衣充气。救命胴衣は非常口から出るときに膨らませてください。到边的出口来靠近，再将救生衣充气。无法自动充气时，请吹前面管子。膨らみが足りないときには前についているチューブに息を吹き入れて膨らませてください。那是救生衣未到自动充气，插管靠近你供。本班机为禁烟班机，为了安全，请勿在化妆室内吸烟。依法规定，不得随损化妆室内的烟雾侦测器。モービーは原則禁煙です。化粧室内の煙探知機を破壊させることは法律により禁止されております。皆様のご理解と協力をお願いいたします。不管冰转民冰棍为了安全大于安全化妆室内掌灯一块飞机每在新海化妆室摆配烟雾侦测器，请遵守系紧安全带和禁烟的灯泡。一个灯的范围禁烟的范围和注意的开需要请照好后安全的发电机摆配的冰锅。有关安全救生事项请参阅安全须知卡，谢谢。我刚才进来的把车子的灯是安全的车里哦，我要去看旅馆安装冰箱水箱，加强过安全摄影卡，加强。
power set.
0. Pilot 2, cross-check.
我请问一下，你有没有装过那个78C 跟那个 PNTC 的那个整合的机模？他不在啊，我想问一下，说那个什么灯光有一个快捷键，不知道是哪里调整的，我忘了，好久没有飞。不是不是不是这个，
Approach phase activated. Flaps 1.你们有飞过大客机的那个五边吗？我曾试过用320飞过，就是勉勉强强。我觉得好难飞。我是上那 YouTube 看那个也叫 Chris 的，他那个一些教学影片。那个就是我一开始学模拟飞行都看他的影片，对他，我觉得他的还不错，还有那个阿宏大的也不错。阿宏大，我常常都问他那个717的问题，他都直接帮我搞定。对我看这两个人的影片，那个收获蛮多的。比如说起飞，他要什么东西，对。他都帮你做一系列影片。对。Radio altimeter alive. 2500. Flaps 3. Autopilot 1, cross-check, flaps full.那你看那个那些影片，那你为什么不来玩 FSX 或 P3D？ 因为小梁，我手上只有 XP10。哦，是你当初只有买 XP10？ 对，然后那时候教学影片我看过去，几乎大家都是用 FSX 在做影片。那你为什么不转行呢？
你说跳坑跳到 FS 叉？没有啊 ，FS 叉不是才几百块？买不到光碟片啊！后来我知道 Steam 好像有在卖、啊。不要 ，Steam 超烂。真的哈、哦？真的建议有些外面有卖光碟的就不要买 Steam， 它东西很多都不支援的。买不到了吧？有啊，现在还有光碟片啊！你去雅虎的那个有卖、啊。有，还有我那时候想说，我都已经有XP 死了。你是一开始就买XP 哦？应该说第一套啦，就是买XP 死。人生中的第一套。人生中的第一套XP 死。对啊。我是两款都买 FS 叉跟 P3D。P3D 现在不是主流吗？嗯，比较贵。哦，是啊。它是你知道洛克希德马丁这个武器商吗？我知道。洛克希德马丁收购 FS 叉，把它改良为 P3D。嗯哼。所以你才会看到现在 P3D， 而且他们卖超贵。有一套把它没收掉，我还是觉得太多套参考书丢给我，我写不完，也写不好。参考书？你会写参考书？就是，你就把它想象说，这种飞行东西就好比说是一套参考书，有翰林，然后有什么某某某，反正很多很多厂牌的出版社，康轩什么一大堆，对对，康轩。就把一个其中一个版本把它写好写精，然后这样就可以上去考联考了。联考好难，大概就是这个意思啊。就是如果假如说我把它转换像你们现在这个年纪来讲，就是大概是这个意思啊。哦，但是我觉得这两套没什么两样啊。你说 P3D 吗？跟叉 P 十吗？其实我觉得XP 十，如果你叫我去玩的话，我应该大概两小时就摸上手了。厉害哦 ！400。又有想要去买看XP 十啊，帮我看。啊哈！听你们讲说气动力学还不错。300 above。Minimum.我现在没腰杆，然后对跑道有点难，但是我还是对得到。你用什么？你是用什么？用右壳吗？没有，用滑鼠。厉害，滑鼠也是可以的哦。在您的目的地机场，为了手超酸。飞机完全停稳，请不要站立或打开行李架。下机时，请带好您的全部手提物品。并请确认座椅口袋内没有留有私人物品。您的托运行李在到达厅行李提取处领取。但我用滑鼠对跑道超级准。再会。Ladies and gentlemen, we have just had a destination airport. For your safety, please remain seated with your seat belt fastened, and do not open the overhead compartments until the aircraft has come to a complete stop. When you disembark.Please that you have taken away all your belongings, and nothing is left in the seat pockets or under the seat in front of you. Your checked baggage may be claimed in the arrival hall. Pull up.
下不去 ，fuck。Park brake on.